歌后李玟 Coco 昨夜经传死讯，终年48岁。佢嘅胞子李诗琳喺社交平台证实消息，并发放附文，希望歌迷可以记得李玟嘅标志性笑容。报道又指，有 Coco 身边嘅知情人士证实 Coco 除咗饱受抑郁症之苦，呢半年更加罹患乳癌。据悉 Coco 突然患癌同佢一直情绪差有关。Coco 算系及早发现自己患有乳癌，于是即刻切除肿瘤。之后亦都冇接受化疗，又指 Coco 当时做手术切除肿瘤嘅时候系独自入院，但富豪老公 Bruce 就去咗旅游。